好，那么今天我们给他用的这是什么？用的是气机升降方，这是左长波老师的气机升降方。那么气机升降方我们用的时候，这个针越细越好，然后不追求针感啊，不追求针感，也不要把人刺疼了，不追求针感，越细越短越好。那么这个针呢有顺序啊，有顺序，先在右侧啊，我们看到这个是门襟穴，也就是胃经的胃经股叉这啊，门襟穴。那么这是那什么？这董气穴叫做水曲穴。也就是我们的这个胆经的这个足临气穴啊，这是右侧，先扎这两针。好，我们再看左侧。那么左侧第三针，左侧木留穴啊。那么我们看这脚上有四个股叉，木留穴呢，经外取穴，那么它就在什么？它就在三四股叉之间啊，木留穴。那么其实也还属于是要按经络，也还属于是阳明胃经的别络啊，阳明胃经别络。好，再到这里面。这个我们看好像是太冲穴，是不是？但是董氏奇穴呢，不完全太冲穴，是要推到股叉之间，啊，股叉之间往后0.5寸左右贴骨进针，这个叫活主穴，活主穴。那么这样的话贴骨以后呢，这个针呢效果，在董氏奇穴里面很多针都是贴骨，他认为贴骨以后呢，效果呢会比这个传统经络在这个效果要好一点。那么有人解释，一个是贴骨，贴骨的话呢，因为久病肯定伤肾。那么我们以骨治骨，以骨治肾，所以久病我们就什么贴骨进针啊，久病贴骨进针，所以这是一个。另外一个也有人说是这叫，也有人说是骨膜传导，认为这个骨膜传导扎上去后，那个经络疏通的，那个来得更快啊。这是四针，然后呢再在手上啊，拇指二指之间这个大叉穴，男扎左。女扎右啊，让他放松，然后呢，让他感觉到气机的升降啊。我们这个同学气感比较好，他已经感觉到气在身体这个流动了。